沙凡市教育委员会主席突然间宣布辞职，市长布列德随即任命沙凡市联合校区高管韩国瑞嘅 Phil Kim 填补空缺。张琼芳报道。沙凡市教育局主席 Lenny Motsamedi 今日突然宣布辞职，中午生效。I have made the difficult decision to step down. Due to my personal circumstances, my immediate priority needs to be my health and my family.他表示知道自己的请辞会为三藩市联合校区 SFUSD 带来巨大的挑战，但他的个人状况导致他无法全心全意地履行 SFUSD 教育局主席的公务，因此他希望其他人可以接替他的职位。近年来，三藩市联合校区一直面临多个挑战和难题，当中包括财政问题，例如削减预算和关闭学校等，还有罗湖高中收生制度改革，以及初中是否应该提供代数一的课程。预计今个学年仍然会有重重难关有待解决。Motsamedi 突然离职，三藩市市长布里德于是委任 SFUSD 校区行政人员 Phil Kim 暂时接替教育局主席的职位，直到下一次举行市府公职选举。布里德表示相信 Kim 能够带领三藩市联合校区渡过难关，因为他在教育领域有广泛的经验，他之前是一名老师，然后多年来在 SFUSD 工作，所以非常清楚校区所面临的问题。 Kim 于今日中午在市政厅宣誓就任。26台记者张琼峰报道。